故事要从龙消失的300年后说起。维斯特罗大陆上主要生活着九大家族，专业领便当的狼家，近期乱搞男女关系的施家，一直开外挂的农家，到处嫁女儿的玫瑰家，继承人被割了蛋蛋的海盗家，儿子6岁还没断奶的英家，没什么存在感的余家，独立自治的金枪红日马泰尔家，还有当今维斯特罗大陆的统治者铁王座的主人，儿子是隔壁詹叔叔的陆家。这场权力的游戏开始于老首相的离奇死亡，随后国王拉布拖家带口翻山越岭来到北京宁东城狼家，找到他的好兄弟史塔克，也就是狼爸，说老首相死了，你来当我的国王之首吧。对于这个邀请，狼爸一开始是拒绝的，因为他有7个孩子，不能说走就走。7个孩子分别是大娃大狼不作不死罗伯，二狼忍辱负重三傻，三狼复仇杀手艾利尔，四狼通灵先知布兰，五狼核桃大帝瑞肯，六狼私生子 Jon Snow， 还有一个养子席恩。老伯国王说，我知道幸福来得太突然，你再考虑考虑。当晚狼爸接到一封密信，信上说老首相是被人害死的，狼爸无比震惊，随即决定出任新首相，查出真凶。与此同时，王室的人都是第一次来宁东城，正在各种嗨。王后的弟弟小恶魔在和妓女摩擦摩擦，而王后自己正在一座废弃的塔上和他另一个弟弟弑君者摩擦摩擦。没想到就在战况激烈时，刚好被喜欢爬高的四郎布兰看见。弑君者怕给小孩留下太大的心理阴影面积，于是一把他推了下去。只是布兰后面还有戏，所以没让他摔死，只摔了个高位截瘫。很快出发的日子到了，狼爸带着三傻和艾莉亚拦下君临，私生子 Jon Snow 说他要跟叔叔去绝境长城做个守夜人。小恶魔说不到长城非好汉，他也想去看一看。于是两班人马在国王大道分别，一个向南，一个向北。在去长城的路上，小恶魔给 Jon 灌鸡汤，说我是一个侏儒，你是一个私生子，想要获得别人尊重怎么办？只有多读书。其实大家喜欢小恶魔，不仅是因为他书读得多，还因为他经常替大家扇傻逼王子的耳光。对，就是这样，太他妈解气了，再来几遍。一到君临，狼爸立马召开御前会议，会上他遇到了两个人，一个是他的情敌小指头贝里奇，另一个是八爪蜘蛛瓦里斯。他们一个兼职做妓院老板，一个专门负责收集情报，虽是太监，但小了遍布天下。在以后的日子里，君临发生的种种事情幕后都跟这两个人有关，九大家族被他们两个玩弄于股掌之间，他们的目的就是制造混乱，因为混乱是一把梯子，可以帮助他们不断向上爬。宁东城内还在昏迷中的四郎布兰在一个夜晚遭人暗杀，幸亏他的狼及时赶到救了他，狼妈发誓要找出幕后主使，于是带着凶手的匕首偷偷拦下君临找他丈夫。到了君临后，他遇到了小时候的备胎小指头，小指头骗他说那把匕首是小恶魔的，而此时的小恶魔还在绝境长城看风景。玩够了后，他站在长城上撒了泡尿，表示到此一游，然后准备打道回府。没想到回去的路上正好碰到了狼妈，狼妈为了给儿子报仇，把他抓了起来，送到他妹妹，也就是上任首相的老婆英家的阴朝城关了起来。他们不仅指控小恶魔伤了布兰，还怀疑他杀了老首相。小恶魔百口难辩，也是日了狼了。就在他们要将他处死时，小恶魔提出比武审判。这是一种谁打赢谁就有你的古老审判法，就跟我们现在一件事做不了决定就抛硬币一样。关键时刻，一个名叫波隆的雇佣兵站出来说要做小恶魔的代理骑士，最终波隆不负所托，赢得了比武，他们不得不放了小恶魔。而在此之前，小恶魔被抓的消息早已传到君临，当弑君者听说狼家抓了他弟弟后，立马带人去找狼爸算账，还打伤了狼爸一条腿。老伯国王知道后火冒三丈，说你们狼师两家要是不和，那整个王国就乱了，真是太不让人省心了。于是决定出去打猎消消火。期间狼爸在调查杀害首相真凶时，意外发现傻逼小乔王子不是国王的亲生儿子，而是瑟后和他弟弟弑君者所生。然而政治智商负分滚粗的狼爸并没有公布这个秘密，他找到瑟后说，趁国王打猎还没回来，你们赶紧卷铺盖走人吧，我不想杀你们。瑟后不屑地说，权力的游戏中不是你死就是我亡，没有中间地带。狮子根本没把狼放在眼里，作为狼，他们只适合在北境冰原上撒野，一到温暖的南方势必要被玩得像条狗。意外很快降临了，国王打猎时被一头野猪拱伤，临死前立下遗嘱，让狼爸当摄政王，等他儿子傻逼乔成年后再辅佐他继承王位。但狼爸偷偷将傻逼乔改成了让合法继承人继承王位，也就是国王那远在天边的二弟史坦利斯。此时国王的三弟南尼就在军营，南尼找到狼爸说，你现在很危险，我帮你逃出军营，然后你拥护我当国王。狼爸说我不要。紧接着小指头又找到他说，你现在很危险，要想保命的话就拥护傻逼乔当国王。狼爸说我不要。他非要去跟瑟后理论让他退位，还让小指头借点守卫队给他保护他的安全。宫廷对峙时，狼爸拿出国王遗嘱准备摆事实讲道理，没想到瑟后连看都没看一眼，直接就给撕了。小指头一见情况不妙，立马反水，当场抓住了狼爸，杀了他们家所有家臣。二狼三傻也被软禁起来，混乱中只有三狼艾尼亚逃了出去，从此踏上了逃命之旅。大狼罗伯得知施家竟然抓了自己老爸和妹妹，这还得了，立马召集狼家封城，挥师拦下。君临城的地牢中，太监瓦里斯劝狼爸说，只要你肯承认叛国，并且拥护傻逼乔当国王，瑟后就放了你女儿三傻。狼爸答应了。审判当天，狼爸按照约定承认了罪行，没想到傻逼乔一时头脑发热，还是把他的头给
被砍了。是的，第一季的主角就这样领了便当，这下彻底激怒了狼家。大狼萝卜在风尘的拥护下自立为北境之王，正式对王国宣战。而王国的威胁还不止如此，在狭海对岸，上任维斯特罗大陆的统治者龙家正在计划复辟。龙家仅剩的一个儿子维塞尼斯将自己的妹妹丹尼尼斯嫁给了一个部落首领马王，试图借助他们的力量重新夺回铁王座。丹尼尼斯嫁给马王后一开始还很不习惯，因为他们是马背上的部落，只会骑马一个姿势。有一次丹尼尼斯说要从前面来，马王从来没试过前面，没想到这一试就彻底被丹尼尼斯征服了。从此两人感情越来越深，他哥哥看他们俩一路秀恩爱，就是不出兵攻打维斯托罗大陆，于是脾气变得越来越暴躁，经常对他妹妹又打又骂。有一天他又对他妹妹大发脾气，还威胁马王说如果不快点帮他夺回王冠，就要把他老婆肚子里的孩子挖出来。马王听后什么话也没说，默默地解下了金腰带，亲手给他打造了一顶金王冠，然后趁热戴在了他头上。后来马王在一次决斗中受了点小伤，丹尼尼斯不带他去看医生，非要让一个女巫给他治病，结果给治死了。丹尼尼斯悲痛欲绝，抱着三颗龙蛋走进火海，想陪他丈夫一起死。大火烧了一夜，天亮时丹尼尼斯光着身子从火堆里站了起来，肩上还扛着三小只龙宝宝。众人一看全都跪了下来，齐声高呼龙妈万岁万岁万万岁。龙石岛上，捞伯光的二弟史坦尼斯得知自己合法继承人的位置被色后篡夺后，决定起兵造反。为了尽快夺回本属于他的铁王座，他还信了教，找了个红袍女祭司做帮手。而捞伯光的三弟兰尼觉得自己二哥太古板，根本不是当国王的料，于是也举旗造反，自立为王。西面铁群岛上的海盗家族一看大家都闹革命了，也想混水摸鱼，重振铁群岛王国的雄风。就这样，武王大战正式打响，大家的目标只有一个，就是铁王座。一场抢椅子游戏在维斯托罗大陆上展开了，而且抢的还是一把坐起来各菊花的椅子。战争一开始，狼妈就去找南里，试图和他结盟，一起攻打君临。没想到这时史坦尼斯也来了，劝南里跟他后面混，最后南里谁也没答应。史坦尼斯说好，你要别后悔，于是跑回去和红袍女祭司摩擦摩擦，生了个黑影杀手。黑影杀手夜里跑到南里的驻地，把他给杀了。随后南里的军队全都投靠了史坦尼斯，史坦尼斯自信心膨胀起来，立马率领大军就去攻打君临。此时小恶魔已经带着老狮子泰温的命令先回到君临，以首相的身份辅佐傻逼乔。很快史坦尼斯的军队兵临城下，他们的舰队在黑水河上排成一排，准备对君临发起进攻。危机时刻，小恶魔放出大招，点燃了野火，顿时黑水河上火光冲天，惨叫连连。但身经百战的史坦尼斯没有被吓退，他带领着剩余部队强行登上了岸。就在城门快要被攻克的最后关头，老狮子的军队及时赶到，一举击败了史坦尼斯，把他们打成了落水狗。然而一次的胜利并不能让施家放松警惕，北方狼家的军队一路南下，所向披靡。可狼家万万没想到，螳螂捕蝉，海盗在后。铁军岛的海盗家族早在劳勃光统治时期就起兵造反过，结果被狼家镇压。海盗家族的儿子席恩被当作人质送到狼家抚养。如今临冬城刚好无人防守，他们又想东山再起。席恩为了使自己配得上铁种的称号，率兵攻占了从小在那长大的临冬城，还杀了狼家的家臣，只有四狼布兰和五狼瑞肯逃了出去。就在铁种席恩发表胜利演说时，被手下一拳头打晕。醒来时，他已经被关在了地牢里，抓他的是北境另一个背叛了狼家的波人皮家族。波人皮家族的私生子小波皮用尽各种办法折磨席恩，最后把他给阉了。铁种彻底没了种。一直在绝境长城打副本的 Jon Snow 得知自己老家被占领后，愤怒不已，想要回去报仇，但最终还是被大学士说服留了下来，因为凛冬将至。后来他的叔叔在执行任务时失踪了， Jon 带着一批守夜人兄弟到长城外去寻找，路上遇到了一群野人，他们抓住了一个女野人。 Jon 被女野人迷得神魂颠倒，什么都不知道了，结果一不留神反被女野人抓了。为了打入野人内部， Jon 杀了一个守夜人兄弟的指挥官，在取得了野人的信任后，他被带去见了野人首领，并假装答应帮助他们攻打长城。在东面，龙妈带着三只龙宝宝穿越红色荒原寻找盟友。历经千辛万苦后，他们终于来到了富有的奎尔斯城。城中的统治者是一群名叫十三巨子的土豪，其中最巨的巨子把龙妈带到一个金库前，说这里面全是金银财宝，只要你肯跟我摩擦摩擦，我就帮你招兵买马夺回铁王座。龙妈说你让我考虑考虑。没想到暗地里巨子派了一个男巫偷走了龙妈的龙宝宝，把他们关在了一个名叫不朽神殿的地方。龙妈知道后龙颜大怒，冲到不朽神殿，让龙宝宝一口火把男巫给喷死了。然后他们抓住巨子打开了金库，结果发现里面什么也没有，竟然想空手套白龙。龙妈一怒之下把巨子锁进了金库里。君临城内，施家为了壮大势力，决定和玫瑰家联姻。九大家族里，玫瑰家的富有程度仅次于施家。施家准备让傻逼乔娶玫瑰家的女儿玛格丽，然后把色后嫁给玫瑰家的儿子百花骑士，一个英俊潇洒的小兽。为了奖励小恶魔在君临保卫战中的功绩，老狮子决定将三傻娶配给他，同时也是为了能让他获得临冬城的继承权。虽然小恶魔很不情愿，但老狮子的命令谁也不敢不从，不管是色后还是傻逼乔。小恶魔的婚礼上，傻逼乔说要扒了三傻的衣服闹洞房。这时小恶魔抽出一把匕首插在桌子上说，要是你敢闹，我就给你做个变性手术。霸气的小狮子再次替大家出了口恶气。狼家
家说就你会联姻吗？我也联。早在战争初期，大郎罗波为了渡河就答应了娶河口守卫者弗雷家族的女儿，但听说弗雷家的女儿个个都很丑，所以罗波内心还是很不情愿的。后来打仗途中，他看上了一个漂亮的小护士，还把人家肚子给搞大，于是罗波就跟弗雷家说，实在不好意思不能娶你女儿了，之前的许诺都是骗你的，哈哈哈。弗雷家表示理解，年轻人嘛，那就只能把女儿嫁给别人了，但要求罗波必须来参加婚礼，当场赔礼道歉。罗波答应了，于是带着老妈、小情人还有他的军队就来了。没想到婚礼进行到一半时，弗雷家的人突然拿出武器大开杀戒，罗波被乱箭射死，他那怀孕的小情人被乱刀刺死，老妈被割喉而死，大厅外的狼家军队全被屠杀。那场红色婚礼后，狼家一夜之间全军覆没。是的，第三季的主角就这样领了便当。在东面，龙家虽有龙血加持，但三只龙基本只是摆设，攻城略地还是要靠龙妈的终极大招嘴遁。龙妈为了让自己的团队看起来更专业些，用一条龙换了8000名战斗力超强的无垢战士。龙妈率领大军来到渊凯城，一开始同样是宣扬他那伪光正的思想，让他们废除奴隶制，建立民主自由啥的。但渊凯人政治觉悟不高，根本听不懂他在说什么，只知道他的龙很厉害的样子。于是他们雇了佣兵团准备刺杀龙妈，没想到佣兵团里的一个首领被龙妈的美貌吸引，把其他几个首领头给砍了，带到龙妈面前表示愿意跪舔。最终龙妈带着无垢战士和佣兵团解放了渊凯，渊凯城的奴隶们从此翻身当家做主人。君临城内，第二场婚礼即将举行，傻逼乔迎娶玫瑰女。这次来参加婚礼的还有马泰尔家族的红毒蛇奥伯伦亲王。婚礼上，傻逼乔请来5个侏儒演武王大战的戏，逗得全场哈哈大笑。傻逼乔还羞辱小恶魔说应该让他去演，小恶魔说还是你自己去演比较合适。傻逼乔生气的把酒倒在小恶魔头上，还让小恶魔给自己倒酒。没想到小恶魔倒完后，傻逼乔喝了一口就七窍流血而死。看到爱子被毒死，色后一下就失控了，认为是小恶魔在酒里下了毒，当场下令逮捕了他。混乱中，小指头帮助小恶魔的老婆三傻逃出了军营，他们去了阴朝城，也就是三傻姨妈家。三傻去了才发现姨妈跟小指头有一腿，当初就是小指头指使她毒死她丈夫老手枪的。但小指头并不喜欢她姨妈，倒是喜欢上了她。有一次小指头和三傻接吻被姨妈撞见，姨妈说竟然敢跟老娘抢男人，一怒之下要把三傻推下月门，幸亏小指头及时出现阻止了她，并且告诉她自己今生唯一爱过的人就是她姐姐，说完把她推下了月门。在小指头的调教下，三傻渐渐成长为一个腹黑女。为了报仇，她自愿嫁给占领了宁东城的波人皮家族。君临城内，小恶魔被带到法庭上审判，一个个证人开始上庭指证。让小恶魔没想到的是，最后一个证人竟是他最心爱的女人雪姨。小恶魔彻底绝望，承认自己有罪。虽然他没有杀傻逼乔，但他罪就罪在天生是个侏儒。最终，小恶魔又要求比武审判。是的，这时候又有人站出来要当他的代理骑士，这个人就是红毒蛇奥伯伦亲王。而色后则找来了一个大块头魔山。比试中，红毒蛇一直占据上风，把魔山打得找不着北。可就在最后一击时，他却犯了反派经常犯的毛病，话太多，最终被魔山偷袭爆了头。比武审判失败，小恶魔被判定有罪。就在小恶魔将要被处死的前一晚，他哥哥弑君者来到地牢，偷偷把他给放了。临走前，他去了首相塔，准备见他父亲老狮子最后一面，想当面质问他为什么非要狠下杀手杀了他这个儿子。没想到他在父亲的床上见到了自己心爱的女人雪姨，彻底绝望的小恶魔勒死了雪姨，然后在茅房找到了正在拉翔的老狮子，一箭射死了他。随后他在太监瓦里斯的帮助下逃出了君临城，一路向东。此时东面的龙妈做女王做得十分辛苦，每天要处理很多琐事，另外她的龙也越长越大，开始不受她控制。为了不让龙到处作乱，她把他们用铁链锁了起来。龙妈越来越觉得力不从心，心想自己连一个城市都管理不好，还怎么去统治维斯特罗大陆，管理七大国呢？此时她还不知道她的人生导师小恶魔正在来的路上。在北面，一只野人先头小分队在 Jon Snow 的指引下翻过了长城，路上 Jon 趁野人不备逃回了黑城堡，告诉大家野人大军即将来袭，于是守夜人兄弟纷纷行动起来，准备迎敌。很快，野人大军带着巨人猛犸兵临城下。他们一开始想让猛犸把城门拉开，但被守夜人用火击退。后来，巨人直接把门给抬了起来。几个守夜人兄弟组成一支小分队狙击巨人，誓死要守住城门。城门外，野人大军开始攀爬长城，守夜人用火箭、石头、镰刀阻挡。大战了一夜后，野人最终被击退。Jon的小情人女野人在战斗中被箭射死。Jon无比伤心，他知道这次进攻只是试探，以后野人还会有更加猛烈的攻击，因此他决定亲自去和野人首领谈判。Jon孤身一人走出城门，来到野人的大本营。他跟野人首领说自己是来谈条件的。野人首领表示条件只有一个，那就是你们打开城门，让我们杀光你们所有人。眼看谈判就要破裂，这时外面忽然有大军杀到，出来一看竟然是史坦尼斯。史坦尼斯自从上次黑水河被打败后，竟然跑来掘进长城打僵尸出气。史坦尼斯说：“我打不过狮子，还打不过你们吗？”于是把野人大本营一锅端了。史坦尼斯打败野人后，自信心又爆棚了。
随即决定攻打宁东城。然而一场大雪阻挡住了军队前行的道路。这时红袍女祭司说，我可以让光之王把雪给化了，但有一个条件，那就是得把你的女儿烧死献给光之王。史坦尼斯答应了，然后当着所有战士的面把自己女儿活活烧死。第二天早晨雪化了，史坦尼斯率领着大军来到宁东城，与波人皮家族决一死战，但又一次被打败。史坦尼斯一个人战斗到最后，此时刚好他三弟南里曾经的一个部下路过，他以为南里报仇之名一剑砍死了史坦尼斯。宁东城内三傻嫁给小波皮后受尽虐待，洞房之夜小波皮当着每种席恩的面泼了三傻的醋。就在小波皮和史坦尼斯军队战斗时，每种席恩突然良心发现，带着三傻准备逃走，结果刚好撞上战胜归来的小波皮。情急之下他们一起手牵手跳下了城墙。二郎生死不明，三郎艾尼亚在逃命途中认识了一个无面杀手，为了复仇他加入了千面神教，成为了一个无面者，但因为犯了一次错眼睛被弄瞎。而四郎布兰找到了绿先知，从此住进了树洞里，和大树融为一体。五郎瑞肯还未成年，跟着一个野人颠沛流离，狼家前途一片渺茫。而施家的报应很快也来了，傻逼乔死后，玫瑰家又立马把女儿改嫁给了色后的二儿子托曼王子。二王子是个纯情的小正太，很快就被玫瑰女控制，对他言听计从。色后一看这怎么行，这样下去就要被玫瑰家掌权了，于是开始拉拢教会，允许他们拥有自己的武装。教会势力壮大后，开始在君临城内搞扫黄打非专项行动，君临群众积极举报，许多嫖客都被抓了起来，其中也包括玫瑰女的哥哥百花骑士。教会在色后的暗中支持下审判百花骑士，指控他搞基，这一行为激怒了玫瑰家的老大荆棘女王。荆棘女王说，你给我等着。很快教会掉过头把色后也给抓了，并指控他犯下乱伦通奸等罪名。受尽折磨后，色后最终承认了自己的罪行。为了惩罚他，教会剪了他头发，扒光他衣服，把他拉到大街裸体游行示众。狭海对面的农家日子同样也不好过，小魔在历经千难万险后终于见到了龙妈，两人相见恨晚，一拍即合。在龙妈的统治下，虽然奴隶制被废除了，但人们一直要求恢复奴隶决斗的传统，毕竟这是他们唯一的娱乐活动。龙妈迫于压力不得不重新开了奴隶决斗场，精彩的奴隶决斗引来全场欢声雷动。就在这时，观众席中突然出现许多戴面具的反抗者，他们在决斗场内大开杀戒，龙妈的守卫队顽强抵抗，最终寡不敌众，龙妈他们全被包围起来。命悬一刻之际，突然一条龙从天而降，口吐火焰烧死了那些反抗者。紧接着龙妈翻身骑上龙背，在众人注视下飞走了，但因为龙在战斗中受了伤，没飞多远就飞不动了。就在龙妈出去找食物时，突然遇到一群游牧部落，他们骑着马将龙妈团团围住，孤身一人的龙妈再次陷入绝境。在绝境长城，虽然野人被打败，但长城外还有更恐怖的东西正在逼近，它就是异鬼。然而守夜人人手所剩无几，根本无法抵挡异鬼的攻击，唯一的办法就是和野人大军联合起来，那样或许还有一丝胜利的希望。于是John不顾众人的反对去了野人部落，试图说服他们一起抵抗异鬼。就在谈判时，异鬼大军突然来袭，John为了掩护野人撤退，带领守夜人兄弟和异鬼展开了殊死搏斗，还亲手干掉了一个异鬼头头。然而异鬼首领轻轻一点，那些被杀死的人又全都复活过来，变成了僵尸，无数僵尸大军铺天盖地袭来，野人领地就这样被异鬼一锅端了。John带着剩余的野人回到长城内，但因为世代仇恨，守夜人兄弟不愿意接纳野人，最终John以总司令的身份强行让大家接受了他们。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John被守夜人兄弟叫了出来，说要给他个惊喜。John出来后问什么惊喜，这时守夜人兄弟上前来，一人给了他一刀，说这就是惊喜。最终冰与火之子John Snow倒下了，他空洞的双眼盯着天空，雪地被他鲜红的血液染红。是的，本剧又一个主角就这样领了便当。总之，权力的游戏中所有主角皆有意思，差别只在于先死还是后死。那么问题来了，最终到底谁能登上铁王座？我猜是龟才怪，当然是他老人家。